那你跟我们分享一下哦，你处理的前中后的感觉。我之前是有定期去按摩，然后可是按摩的感觉跟刚刚那个差别，就是都是很深沉，然后因为得摸摸手劲也是让我一直冒汗这样子。哎，其实我拿捏在你可以忍受的范围。有吗？都一定。我还是为了你的筋骨好。所以你都是一个无法思考的感觉。断线的是不是？看你就是过程中就是很活跃，真的没有在做效果，整个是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啊。好，那处理完呢？就是你说下来走一走，从我一开始